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一场游戏啊。假面首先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神年大吉，福寿双至，心想事成，学业顺遂，鸿运当头，吉星高照。总之多福多财，男的有财有运，女的美丽动人。谢谢大家，这么一套顺口溜，大家给个3连不过分吧？然后这里面的话，因为昨天咱们初一30我比较忙，对不对？咱们大家都比较忙，所以说我就一直没直播，也没做视频。今天给大家补上，其实补上也是瞎扯淡，我只能给你放以前的存稿，然后这几天我都没碰三国杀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放一局曹毛内奸吧，我是没办法，我知道很多人不想看曹毛，可是我这最近的素材，要不就是去年的素材了。过年放不太好，毕竟咱们直接就喷人的，过年的话尽量别喷人，咱们尽量说的比较温柔一些，对吧？然后这时候曹毛内奸啊，这一局首先看一下这把主公借孙权，我的天呐，大哥借孙权，我是借孙权的人助力，我都不选借孙权了。这刘璋出来之后，我都不选借孙权，你敢玩借孙权？看来应该是有水平的人，是不是？还是说是很没水平的？咱们看一下，开了个 AOE 啊，咱们这人没闪。这里面说几个点啊，这局没什么强度，王延基不算强的，董允不算强，钟会不算强，以强度就是个马军、曹丕加南华仙，主攻也不行。这种主攻的话是可以直接速推的，这种主攻你们经常看见我玩很多情况下的时候我都不速推，但这种的是很，我看错了吗？我看错的是马2吗？当时直播的时候我在问为什么我见过马3，马2是怎么做到的？我见过马0、马3、马4、马5，马2还是很好很罕见的，意思就是开了一个水是吗？这马军很有意思啊，大将军。要是主攻补2张牌，马军的位置还凑合。这把的话，反正咱们先针对威胁最大。这局咱们威胁最大，首先咱们打不到曹丕，曹丕肯定威胁大。其次啊，这里面给大家分析一下，马军这个位置跳中了，其实马军是有威胁的，但马军最大的威胁还是他的位置在我前面。你有没有想过一件简单的事情？如果借孙权是很一般，对吧？对于我来说，但是如果说我这时候不是控场，我随便瞎打的时候帮助他们。那么主公和忠臣就会变成，比如说我把王延基打死，那这个时候主公和忠臣就会直接在我前位，人家进可攻退可守，进可打反贼，退可直接把我卖掉，我甚至还要给马军当一个免费的加一马，这是最麻烦的点。所以说这个时候咱们先不要管他，咱们尽量把嘲讽给出去。所以说南华好仙是必须要嘎掉的，那过年不能乱说嘛，要嘎掉的。曹丕不是不想打，是打不到。然后马军的话下回也要针对一下，两个人我都要针对啊。这个时候我不知道孙权为啥要舔一个南华好仙，当时可能对于很多人啊，包括萌新的想法是，我选了个弱将，我必须要强将当我队友，我要舔他，对吧？这就是这样的人，咱也不用管啊。这个身份的话，我这样相当于我先打了一个后卫，他未知身份，对不对？又打了个忠臣，所以说很多人这个身份就看不出来了。但是大部分普通的玩家可能会认为曹髦是一个反贼。如果是你是普通玩家，这样认为就对了，我要是这样认为。内奸我跳出来也不怕，倒是。这时候很搞笑，不知道是南华好仙被感动还是如何，还是咋回事？不用技能了。也就是说这把借孙权我头一次让借孙权能活过来的，而且是这把酱面可能是差吧，还是怎么回事？是后来才托管，可能是知恩图报，这是个反贼啊，这里面说一下。也就是说5、6、7、8，注意这里面5、6、7、8没有对主公孙权造成一滴伤害。这局我都看呆了，我说这孙权要给我这样的机会，我下回就基本能赢了。正常孙权都活不了的呀，这完全是后面也就是有奇奇怪怪的人。这把也就相当于一个反贼王延基做的输出。你看有杀还扔了，咱也不太了解他的想法，可能是怕吧，咱们玩个游戏比较怕一些。咱们先不管他，这种局势是内奸需要看到的，反而内奸不想看到，就是说一群反贼特别强把主公打残了。你说我帮吧，万一帮过了怎么办？你说我不帮吧，你就再见了，就很烦。然后马4出现了啊，这一看这对我忘说了，1、2、8我看了一下都是租号的，我看了一下，给你们不相信你们看一下。首先给你们看一下是大将军，然后看场次就知道是租号的，对吧？然后这个也是，我就纳了闷，你租号为啥要玩借孙权呢？这租号现在已经到这个地步，租号玩借孙权很社会啊，小兄弟，这个也是，所以说他们的操作就不要想了，对吧？很奇怪，咱们给大家看看。这时候王延基的话，我说实话，我是王延基，我反贼的话，我是很绝望的。全场就他一个在打输出，而且他不是那么强的武将，还好吧，骗出来2个无懈。孙权根本不知道自己的手牌有多么重要啊。
有的时候孙权的手牌比自己血还要重要。这个时候的话，咱们现在做几个简单的事情。首先火攻一下自己，有人说你这是火攻自己掉血吗？第一，我有桃子；第二，我要赶快把这个放逐打出来，放逐打出来才有机会，你知道不？然后就吃一些桃，然后正好过出来一个无中生有，终于能开出来放逐了啊！放逐终于有了，我技能。这个时候注意啊，我没有拆这些太平要素，我直接还是跳的反贼，所谓的反贼。有人说你拆它没必要这个简易码。永远考虑最坏情况。如果说后面的反贼继续不打的话，继续这么硬躺着的话，让马军的装备或者手牌少一些更好一些，让他没有距离打咱们。所以这时候开个无中生有，因为咱们剩下的放逐要放逐南华老仙，明白了吧？一定要放逐南华老仙啊，直接打一下。但是给他技能的机会，这局我说过，内奸能赢总需要一点运气。这时候直接开大招，有人说你不在乎主公死活吗？不在乎，这东西我根本不在乎。然后这个时候啊，南华老仙终于动了，对吧？他以为我看不出来他身份。再说一句，你是忠臣反贼都要被我打掉的。有人说为什么？因为你有威胁，就像曹丕在我这儿是一样的。现在的话，南华老仙把嘲讽打到这个地方，很不错啊。现在场上都是没有桃的。这个时候马军直接带电了，死一个马军，然后打掉一个王延基，也就是说很有意思，3、4、5反。从哪看出来3、4、5反？每些人都很自信啊，这些人。然后这个人猜对了，猜了个内，对吧？就是有些人就喜欢猜，其实内的话也可以这么确定吧。不过陪他们这段时间，我希望大家就是少玩至尊军吧这段时间，因为太奇怪了。你看这里面谁要嘲讽一下，40内我是什么？我都不知道为什么有这么多好人啊，我不知道。还有专门愿意抢我嘲讽的，本来他要准备发动技能限制我和孙权了，现在这有一个要自认当内的人。你看这谁受得了呀？我不理解了，这非常搞笑了。在这时候，为啥技能给你了？谁道为啥技能给你了？我跳的内奸不够明显，可能对于他们来说，我也不知道，宝宝不知道，可能他们特别喜欢听别人说话。对于我来说，我根本不会看别人说话的，最多看2句也是搞笑。然后这里面赢不了4，你等着，对吧？这局要赢不了的时候，认为我是个反贼，多么贴心。然后这个董允是个忠臣啊，他也认为我是反贼了，就是直接那个反贼打他，只是搞我了。你们玩游戏真的只看别人说话是吗？好单纯啊，真的好单纯。来一些坏人嘛，就争取来至尊场来一些坏人，专门像这种人多一些，让这些喜欢听别人说话、喜欢嘴牌的人，让他再栽上几次跟头，让他知道社会的险恶就行了。为什么都打我？你都说那句话，别人不打你干什么呀？非常搞笑的一局啊，很好。咱们开了大招，孙权的一大套牌。如果说这个乐没有天过的话，或者他没人乐他的话，孙权那么多牌的话，有可能有奇迹发生。就在那种残局这么多牌情况下，拿到这个 AK 真全清了，知道吧？但是还好乐住了，乐住就没问题了。这时候我在犹豫啊，有个乐不思蜀，咱们有个技能放逐，有个乐不思蜀，对吧？他是肯定没掉，咱们直接能打掉他，对吧？现在的问题就是说我要怎么做？是要留乐加乐曹丕放逐他，还是放逐曹丕乐他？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因为你要考虑天过的可能性，谁天过你能接受？所以说咱们先打完再说考虑。这个时候搏一搏，当我开五谷的时候，看见这个无懈的时候就知道搏失败了，因为你要顺 AK 嘛，是钟会只要智商大于80，他就肯定拿顺手签，拿无懈可击，你顺不走他的 AK 的，顺不走 AK 要出大问题的。但是这时候回旋镖就回来了，人家说租号的闭嘴，你这也不错呀。然后主公有无懈，他们真好啊，真的很好，都不无懈我的，他也不拿无懈。火攻一下，这时候把乐扔掉吧，不用考虑了，我因为能打掉他了，直接9杀他一下。但是咱们看能过多点杀不？行了，又过了一张杀，这个时候还不开无懈，这个无懈就非给他留着，还不开无懈，对吧？然后这个时候杀就够，咱们可以再把他解决掉。然后这样正好要省个技能给他。这里面有个小贴士啊，很多人就不理解了该怎么做，先拆桥骗他那个无懈，然后再顺手啊，再顺一下他藤甲，单挑藤甲是非常有用的。这里面就有一个问题了，你是要废他的技能，还是说要让他直接只使用锦囊？现在问题就在这儿，因为咱们需要拿单挑神器藤甲加1，对不对？而且这个 AK 因为咱们要和他单挑了，不能顶，只能搏一搏。我已经说了咱们不顶 AK 了，所以你们仔细反应，应该是先废技能好，还是说只让他使用锦囊好？仔细想一想，看看我是怎么做的。咱们直接无中生有一下，然后再杀一刀，然后直接正常的话，如果不是内奸，如果这局不是那么麻烦的话，就不会这么，就真的会顶掉 AK 的。但孙权毕竟单挑能力还是有的，所以没办法，必须要有这个 AK。
所以大家和我想的是否是一样的？废他的技能。有人说为什么要废技能？咱们就从此考虑最坏情况这个点，从此考虑最坏情况，就是说他一定能抢走你这个 AK， 人家一定有反无懈，然后顺手能顺走你这个 AK， 以这个为前提来想，以这个前提来想，你想一下，如果说你让他技能，你让他只使用锦囊，对不对？你让只使用锦囊，那么他依旧是可以拿走你的顺手，你的藤，不管是关键藤甲还是说你的 AK， 都是有可能被拿走的。在下回合，因为他如果不打你的话，因为你只让他只使用那个锦囊了嘛，他如果不打你的话，只拿走 AK， 下回合你再过来翻面的时候，下回合打你还是有机会的，明白吗？但是如果是废技，因为他有个大制衡的，别忘了，对吧？如果只是废技能，那么他即使有顺手有无懈，记住，他即使有顺手有无懈，还能废他一个那个制衡，这多赚一个制衡，能明白这个点吗？所以说，以这种最坏的情况，废技能是更好一些的。但是风险两个都，那怎么说呢？你要非说它好的话，还有坏处，就你非让它技能失效，人火杀，你万一有个裸魔火杀怎么办？对不对？但是裸魔火杀说不定能勾引他打咱们，是吧？勾引他打咱们，说不定能翻回来，像现在，对吧？就像现在这样的。这孙权毕竟他选出来了吧，不会玩又是租号的，所以说这是算是阳谋吧。做哪一样我都是对的，你都是错的，就是砸一滴血，现在风险就大了，得有个加一码呀，我这没减一啊，就很难受呀，那就很烦，我最后还不能锁的技能。看吧，咱们搏一搏吧，搏一搏。有人说你为啥翻面？不翻面不行吗？翻不翻都一样啊。如果他有火杀的话，翻不翻都一样，明白吗？你翻了的话，顶多都狗残存一会儿，明白了。所以说多搏一下。然后这时候借孙权全制衡了，对吧？然后又把关键藤甲又给我打回翻面，我都不知道这孙权租号到底要干啥？是送我赢吗？非要给我打送回来翻面，非常贴心啊。所以说希望大家每次像遇见这内签，我也不说啥，直接打死了，打掉了。反正这一局的话，当然也有运气，当然他们不会玩。现在我说了，就是说这段时间大家如果玩军八的话，可以尽量不玩了，玩其他的吧，因为军八全是现在一些新手会玩，会折磨你。如果你的心脏不像我这么大的话，尽量就别玩至尊军八。等过这段放假期间，过了年之后，咱们再好好玩军八。剩下你可以看看他们在路人局折磨我，对吧？今天可能晚上我会给大家直播，对吧？来虎牙看我直播吧。